岁月真的是一把无情的刻刀。当年轮一圈一圈的回转时，它便一刀一刀的在我们的生命里刻下或深或浅的痕迹。沧桑的流年吞没了我们曾经赋予彼此的绰号，那时候讨厌的称号，现在想想却为那时候天真的我们感到开心。匆忙的人生里，我们却初出身有过那一场温暖的邂逅。曾经的遇见是最耀眼的一抹光华，岁月静好，韶华的年岁把我们定格在那段柔软的时光中。那是一个闲散惬意的午后，斜阳正好，漫不经心的一个转身，却在不经意间发现了正在沐浴阳光的你，任由旁人避之不及的阳光倾洒在脸上，享受着这慵懒的午后。纤巧的手指轻轻地拨弄着发丝，洒在水面上的阳光以及岸边的绿叶，那只勾勒的背景却恰到好处。这一刻是时光给予的最美的一瞬，一弹指挑弄时光，须臾间清波斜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